看圖識字。一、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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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唱。意思：張嘴唱歌，比如生日唱生日歌。字形：左邊口，嘴巴，右邊腔，像嘴巴唱出一串歌。二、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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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為。意思：一、給吃的，比如餵寶寶吃飯。二、喊人，比如喊喂，等我。字形：左邊口，用嘴餵或喊，右邊餵，和嘴巴有關。三、咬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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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咬。意思：用牙齒啃東西，比如小狗咬骨頭，人咬蘋果。字形：左邊口，嘴巴，右邊膠，像牙齒交錯咬住東西。四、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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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嘴。意思：臉上吃飯，說話的地方，比如用嘴吃飯，用嘴說話。字形：左邊口，嘴巴，右邊嘴，就是我們的嘴巴。五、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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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吸。意思：用嘴、鼻子把東西吸進來，比如用吸管吸果汁。字形：左邊口，用嘴吸，右邊及，像把東西吸到身邊。六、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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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喊。意思：大聲叫，比如給運動員喊加油。字形：左邊口，大張的嘴，右邊喊，像聲音傳很遠。七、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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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喜。意思：高興、開心，比如收到禮物很喜悅。字形：中間口，笑開的嘴，像人笑住很開心。八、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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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和。意思：一、不吵架，比如和朋友好好玩。二、一起做，比如和媽媽吃飯。字形：左邊和，糧食，右邊口，像有飯吃，很安樂。九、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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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。意思：一、吃驚，比如哎，杯子掉了。二、答應人，比如哎，我在。字形：左邊口，張嘴出聲，右邊嗌，像嘴裏冒出一句話。十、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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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。意思：吃驚或喊痛，比如啊，彩虹真漂亮，啊，好痛。字形：左邊口，張開的嘴，右邊牙，像張嘴露出牙齒喊。超簡總結：唱，左口加右腔；喂，左口加右喂；咬，左口加右膠；嘴，左口加右嘴；吸，左口加右吸；喊，左口加右喊；喜，中間有口，笑嘴；和，左和加右口；哎，左口加右嗌；啊，左口加右牙。